黎明前的上海，风雨飘摇。惊人的消息，猴子准备逃难了。你们三家都听着，我的房子已经顶给这位魏先生，限你们明天上午给我统统搬走。房子又不是白住的，这个房子是你呀。问题呀，是在我们的态度。人家是个教书的，总不好意思伸手跟孙猴子要钱吧？个人自扫门前雪。嘿，狐狸精。贫苦中的市民苦苦挣扎。这两天经济力全大，嘎到了金子顶房子，我们死而风动，可难死呀。把他赶出去。中国电影经典作品。天哪，我来了。妈，明天到期，你们趁我打劫到期，我姓侯的就吞了你的金子了。去姓侯的，老子绝不饶你。你不卖咱们走着瞧。看吧，哎呀，兄弟刚见我好吗？限期一个礼拜，到期不搬的话，完全兄弟好，那薛老板出来讲，话一句。著名导演郑君里指导。这是什么世界？老大，你是他妈的什么东西？赵丹、吴音、上官云珠、孙道林、黄宗英、李天际。乌鸦与麻雀。你别玩火嘛，来拿本书那边看去。你看这些个旧书包都可以换洋火的，干嘛要烧掉呢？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这两天外头很紧张，到处突击检查，这些书留在家里没有好处。学校也老出事情，老校长被教育局给撤了差，老张老吴啊被特务给抓走了。谁？谁呀？黄太太，黄太太。哦，是侯太太吗？请等一等，我就来啊。
侯太太，请进来坐。贵姓？毕姓华。华啊，华先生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乱得很，坐坐坐嘛。不客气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哎，干什么的？知道是干什么。这家伙鬼鬼祟祟的，说不定是。这堆东西还是马上把它烧掉。算了，你快点上课去吧。可是，回头我来烧好了啊。好，也好，也好。骷髅头子，骷髅头子，骷髅头子，人家孔老夫子刚从报馆里回来，天亮才睡觉。我知道，凶死他们。快点，骷髅头子，哎呀，下来，下来，哎呀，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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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好好好好，这不对，不对，你看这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哎哎，来来来，哎，这房子成问题了啊！那么一切事情等侯先生回来再说啊。哎，侯先生。什么时候回来呢？他每个星期六回来的。啊，好，那么再见了。再见啊。不送了啊。啊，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哎，侯太太，这个房子是不是……等我们老爷回来再跟你们说啊。哎，老夫子，这个人是来看房子的。你听我说，这个房子是你的呀，怎么可以让他带顶出去啊？去找孔伯伯去玩去吧啊！哎，华先生啊，告诉你个惊人的消息啊！什么？这个房子顶出去了。这广播可靠吗？当然可靠了。刚才来的那个人啊，就是看房子。这个事情咱们再商量一下。哎，你听我说啊。哎，改天再听你说吧。对不起，我得去上课去了。你听我说，哎，你听我听我去，人家要你来说，多管闲事，快上街去。好，那你听我说，我不听，不好吃懒做，走走走。你听我说嘛！哎，好好好好，我们上街去玩啊！我陪你上街去啊！哎，喂喂，乖，咱不去啊，咱不去！哎，来来来，哎，好好，我们继续讲笑话，继续讲笑话啊！哎呀，外边好冷啊，走走走！大猴子有来头，大海天走来头，走来。大家都唱得好，都唱得好。哎，来来来，吃花生米，来来啊！哎，你一颗，来，啊，你一颗啊！哎，你一颗，你也一颗来。哎，都唱得好，都唱得好。哎呀，这真好玩啊！我们坐在楼上就好了。嗯，孔爸爸本来住在前楼的，楼给猴子占了。咦，他怎么叫猴子的？傻瓜！你看，他姓猴，又难看，不知道猴子是什么。猴子，猴子，猴子好，有来头，大海天走来头。哎，我来吵什么？阿妹，你也夹着泥土啊？当心你的皮，这早成了你们的世界了啊！要吵到自个儿窝里吵去，不叫你们搬家算是客气的。什么叫客气？房子又不是白住的。有话放在桌面上来说，这孩子们嘀咕什么？大妈，老小子，都给我下来！行。请问你，你们这儿有房子出顶吗？没有。
哎呀，老夫子到这时候才回来，我一直都在等你。啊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！我进去了。好，来了。哎呀，什么事情这么紧张啊？一个惊人的消息！哎，又是中央社的消息造谣。你大清早起就废话连篇，走开。来，听我说来。你听我说，先生早啊！哎，早啊！你听我说，房子要顶出去了。哎，我知道了，你不是已经跟我广播过了吗？你听我说，你猜为什么房子要顶出去？猴子准备逃难了啊！这是个好机会哦，你可以把房子收回来了吧？哎，这才是一句正话。哎，老夫子啊，昨天前楼那个女人呐，带着人来看房子，又骂我们毛毛，说赶快给我搬家。嗯，您看。人家一步一步的逼过来了，老夫子啊，你得早点打个主意呀。对了，孔先生，还是你来做二房东吧。哎，算了，这怎么能算了呢？这房子本来就是你的嘛。那个时候他仗着汉奸的势力霸占了去，现在还怕他干什么？是啊，你跟我讲理，我去跟谁讲理？我跟你说，这个世界啊，就没有什么是非，没得说的，肖老板。好，俺的三房客也不止我一个人，我去找华先生下来，大家商量商量，好吧？好，华先生，来，咱们大家谈谈房子的事情。华先生，你是个有学问的人呐，这件事情非你出头不可。你等一等，我这还没洗完脸呢，待会儿再洗嘛，大家都等着你呢。走，快，好。华先生来了。哎呀，这位老夫子啊，真是个老股东啊！我跟他说了半天了，他简直是一窍不通啊！不是，我是个草包，我说的话老夫子听不进去。这个房子的事情，非你华先生出来替大家想个办法不可了。哎，对了，华先生，我跟他说了半天了。嫂，女人懂得什么事情？出去！我懂不懂？华先生刚刚起来，早饭没吃呢啊。开心菊花拍牛奶啊！菊花拍牛奶啊！不用了。哎，你们低声一点啊！猴子昨天晚上才回来，正在睡觉呢。是吧？猴子回来了。哎，好，我正要找他去。哎，轻一点吧，我先给你们看看去啊。好，看。看，我才不怕他呢。老夫子，你听我说，是他霸占了你的房子。从前他当汉奸，有权有势，你怕他，现在怕他干什么？对不对，华先生？我告诉你说。他今天如果还是个汉奸，那我自然是不怕他了。可是人家呀，神通广大，摇身一变还是个大官，已然骑在我们的头上。哎，我呀看透了。华先生，这几十年来呀，我在报馆里当了位小教队员，别的我不懂。可是这几十年的历史我倒熟了，一会儿北伐了，一会儿剿匪了，一会儿和平了，哎，一会儿又什么戡乱，搞来搞去，我们老百姓还是受罪的老百姓。人家吧，明明是汉奸，转过脸来硬说是地下工作者。我这个老头子，连自己的独养儿子都送去抗战。可是到头来，就凭人家姓侯的那么一句话，说是什么参加过新四军的就要抓人，还要把我这房子都要给我充公。你们说说啊，这笔账该怎么算法？天底下有什么是非哟？不过孔先生，你也太悲观了。天底下是有是非的，这笔账总有一天要清算的。恶势力总有一天要铲除的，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到了那个时候啊，我早就进了棺材了。老夫子，孔先生，你也太悲观了。哎，我只是说啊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当然喽，假使你今天肯挺出来把这个房子给争回来，那当然是上上之策喽。哎，对了，老夫子啊，只要您挺出来，就什么事情都没有了。哎，他们还敢赶我们吗？啊，先生，您饿了吧？先喝杯牛奶，真正的菊花牌哦。还有，怎么样，孔先生？
那么现在到底怎么办呢？喝吧，冷了。谢谢你，你先请吧。我还没漱口呢，没漱口我是不吃东西的。刚才在楼上我看还没漱完呢。还没漱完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漱完。妈妈，我要来买橡皮球车子。妈妈，我要来买橡皮球车子。那去喝去。别喝，有点。别喝，别喝，一人喝一口，一人喝一口，别喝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。哎，我看了，咱们大家合起来问他要搬家费。哎，也只有这样。搬家费啊，还是最起码的条件的，要不然我们就不搬啊。哎，好好好，哎，黄先生，你领头，咱们大家联合起来跟着干。哎，不不不，这个搬家费呢是理所当然可以提出的。不过我呢，请你原谅，对于姓侯的这种人呢，我根本就不愿意跟他说话。我如果一开口啊，一定会跟他闹翻了的。肖老板，还是你出来最合适。我们大家呢在后面给你做后盾。哎，好，只要你们大家做我的后盾呢、啊。我就打头阵，干什么？来了来了，阿妹，快把桂圆汤端上来。我为他打不死的顽强，我为他。正好你们大家伙都在这儿，我们老爷吩咐过了。我们就要跟部里到台湾去了，这儿的房子要出顶了，你们三家快点自个儿找房子，别耽误了自个儿啊。嘿，狐狸精啊，住我这边，住我这边，妈妈妈妈，快点，快点，小宝宝，不识好歹的东西，你吃过牛奶没有？滚出去。擦把脸吧啊。对，抽给你啊，醒醒，吃完了桂圆汤再睡啊。不睡了。还早得很呢呀，十二点都不到呢，再睡一会儿。不睡了，这次回来事情忙得很呢，在南京部里整天是等应放弛，一到上海就忙着买进卖出，哎呦，烦死了。一到我这儿来就忙，你在南京的家里呢？别胡说，我问你，你催过他们搬家没有？催过了，他们鬼头鬼脑的在商量，也不知捣什么鬼。哼，这帮家伙我早看透了，搞不出什么名堂来的。哼，你真是个糊涂蛋，姓华的什么心思你还不懂啊？你真是疑神见鬼，人家华先生是个读书人，读书人心眼才多呢。什么叫后盾？后盾呢？哦，让你这个傻瓜去打前锋，他躲在后头想现成的。人家是个教书的，总不好意思伸手跟姓侯的要钱吧？那么挣到了搬家费，他要不要啊？怎么又是我的不好？难道说连搬家费也不该要？这问题不是在搬家费该要不该要，这姓侯的肯拿出来，我们有什么不可以要的呢？这问题呀、啊，是在我们的态度。我们怎么能跟小广播他们来比呢？他们是做买卖的，就知道钱。我也就知道钱，柴米油盐的哪样不要钱呢？你别扯远了呀！我是说，姓侯的是个党棍子，在今天呢，我们犯不上跟他正面冲突，吃眼前亏。那么你说怎么办呢？我们搬到学校里去。你不是说这几天学校里正在闹抓人吗？哎，不过学校里人多，我想他们多少有点顾忌吧。我今天去说说看。哎，给我点车去。今天买菜钱又不够了。哎，来修报纸的，等一等啊。哎，你这个怎么还不给它烧掉？烧掉它干嘛？卖俩零用钱不好吗？哎。这个人真是简直！马不亮，马不亮！喂，马不亮，马是漏了吧？不卖了。
华先生，您对我们的抗议有什么意见？我赞成，我赞成。华先生，哎，老华，你没上课呀？你跑我们宿舍来干什么？我来看看有房子没有，我打算搬进来住。我们这里有事找你，进来谈谈好吧？哎，华先生来了，哎，来，亲自。是不是对学校提抗议啊？对，是啊，你已经知道了。哈哈，猜到的。我一看见你们这个鬼鬼祟祟的样子，我就知道一定有事。他们把老校长给赶跑了，接着又递补了老张老吴，这里边的问题不简单啊。他们新派来的校长不会不知道的呀，我们的安全太没有保障了。其实老张他们也跟我们大家一样，都是自由主义分子，毫无党派色彩的。是啊，我们大家都是无党无派的自由分子。是啊，都是。好了，你别背杨八股的了。老华，签字。这不过我的意思是，地方抗议书是不是有效？而且对于老张他们这批被捕的人是不是有帮助？奇怪，我绝没想到你华先生会有问题。老张他们跟你的私交极深的，同学们一向也很有信誉。老刘，你别误会了华先生呢，你话还没说完呢。是啊，你呀、还是个大炮，你朝着我放，这不是无的放矢吗？我的意思是啊，咱们得考虑的周密一点儿。至于这封抗议书嘛，我当然签名了。那好，当然签名了。好了啊，我得去解决我的房子问题去了啊。好，再见。校长，我有一件事情要跟您商量，就是我在外头租的那个房子最近发生了点问题，所以我很想搬到学校里来住，不知道可以不可以。哎呀，您怎么不早说呢？前天还空有房子，今天有人了。不过有办法，我替您负责任好了。那好极了，谢谢您校长。坐，我还有一件事情要跟您谈一谈。张先生他们被捕之后有消息没有？这次市教育局派我来做代理校长，我说不行，还是让我当训育主任，偏不答应。你看是不出了岔了？教员当中还有人对我怀疑，这是从何说起呢？华先生，您听见有什么闲话没？没有。上课了，做人难做人呢。华先生，如果同事当中有什么闲话，您替我解释一下。至于房子吧，我替您想办法，您放心好了。好，那么拜托。对不起，老夫子，报馆全部在景宿，房子不够用，实在腾不出地方。是的，我知道报馆也没有房子，可是我只要几尺的地方能够放得下一张床铺就行了。哦，慢慢再想办法吧，你先去把教员赶出来。喂，听说徐州被包围了，徐州一危险，蹦不是就要靠不住了吗？又听说防卫兵团已经给共产党吃掉了，还有孙运良、邱敬全两个兵团也抵上去了。哎呀，这事得怎么办呢？今天兵主任在这里怎么样？孔老夫子，你找林主任干嘛？想搬进来住啊？啊，一会儿再来看。哎，真是东也看乱，西也看乱，越看越乱。哎，砍掉了我的儿子还不算，现在连我这老骨头都看得无处难伸了都。一面是越看越乱，一面是越长越凶。长了，没车长了，这马子还不换呢，没车长了。得罪你了，老二长到六了，下午行情都没有，你快回去找猴子去吧。找猴子，他
谈房子啊？房子事情一天不解决，我心里一天放心不下。他妈的，他们不管了，我小广播单枪匹马的跟猴子去拼去。哈哈，你现在才明白了？哦，那又是你的理。谁呀？我，侯先在家吗？你是谁呀？我姓肖啊。哪个姓肖的？小广播啊，不，楼下的肖老板的。哦，原来是你，有什么事吗？我来找侯先生谈谈。对不起，我们老爷还没起床呢，有什么话跟我说好。这个。喂，是的。侯经理昨天夜里回来的，有什么事儿吗？款子带来了呀。侯经理说过了，有货尽管收进来好了，款子要多少有多少。我跟经理说好了。谁来的电话？是胡先生打来的。侯先生，关于房子的事情啊。房子的事情我们老爷说过了。房子一定要顶着，大家都得搬呢。横竖又没有收过你们的押租，谁也别想糊涂心思，不搬也可以，那他就把房子顶去好了。你听我说，听我说啊，这个顶不顶你们房子那是另外一回事情，可是你们要我们搬家。小英啊，我进来。侯先生，这个道理不是这么说的。侯先生，你要我们搬家，我请问你，你究竟轻一点好不好？我们老爷还睡会儿呢。肖老板，你刚才说我们的是不是代表全体房客呀？代表。我们老爷说过了，你个人自扫门前雪，少管别人的闲事。这什么意思啊？姓孔的儿子是个共产党，你犯不着跟他搞在一起，懂吗？我们老爷说过了，房子的事情只要你好好的商量，他情愿便宜你也不便宜别人。大毛病，有人找你啊，下来。大毛病，谁来了？回来吧，回来吧。谁来了啊？谁在那？哎呀，谁？我跟你说，楼上那个女人说情愿便宜你，是不是想把房子顶给我们？哎，对了，就是没钱呢。吵什么吵什么？你就说去，你就说去。出去！出来了！是，王，你到底要不要？你叫什么？不是你。我告诉你，天下的事情只有靠自己。孔老头子阴阳怪气的，亭子间的那个穷鬼有千丝万缕的，靠他们怎么行啊？是，可是哪来钱噻？你听我说呀，现在房子便宜了，不是说猴子怕要逃难了吗？我们趁这个档口杀他的价钱顶下来。哎呀，废话，我问你，钱在哪儿是？穷鬼，你一辈子发不了财了，钱你不会想办法吗？到哪儿去想办法呀？你这蠢货，这两天金子利钱大，我们的生意又难做，为什么不去嘎金子？嘎到了金子顶房子，我们做二房东。这么子呀？好，我们今天有办法了。这房子连电话，我只要他三根条子，先缴定定钱，其余的月底付清。你把这话特给小广播。三根条子那么便宜？你晓得什么？这两天什么行市？这两天什么东西都在涨呀？就是房子在跌。啊？为什么？不要到外边去乱说啊！南京的要人们都偷着溜了，房子要快顶，现在。直接先把孔有文给赶出去，免得他从中捣乱，懂吧？去给我炒盆年糕来。侯太太啊，侯太太啊。侯太太，侯太太。
哦，华太太，请进来坐。侯太太不在家呀。哎，小英马上就回来的，先请进来坐嘛。谢谢您，我们回头再来好了。哎，小妹妹，嗯，真乖啊，真漂亮啊。来来来来来，拿糖吃啊。华太太，请进来坐坐嘛，有什么话跟我谈是一样的。我也没什么要紧的事情，我想找侯太太谈谈这房子的事。好极了，好极了，坐着谈，坐着谈。坐坐坐坐，请坐。华太太，对这房子的事您有什么意见？房子的事情嘛，我们华先生倒是愿意搬的，不过照上海的规矩，叫搬家是要给搬家费的。华太太，我们是老邻居了，我根本没打算叫您搬家的。你侯太太不是要我们三家都搬吗？哪里呀、啊，他没弄清楚，其实我的意思是。龙妈妈，龙妈妈，小心点啊。下面这起孩子吵死了。是啊，这次我只想把他们给赶走。华太太，你没问题，没问题，你高兴住下去就住下去好了，以后二房东这一方面由我负责。那好极了，其实我们又哪愿意搬家呢？是啊，一动不如一静啊。怎么，华先生没在家？他每天不在家，学校里忙得很的。哦，那你不寂寞吗，华太太？没什么。华先生回来就是我说的啊，请他在这住下就好了，没有关系，没关系。侯太太，房子就这么决定了啊，先付一两定钱，顶费嘛是这个数目。一句话呀，不过肖太太，话可得说在前头，事情要快啊。我们老爷说过了，顶多等你们到月底，过期不交啊，定钱算拉倒。好，我也一句话，好啊。好的。少管闲事。再会，华太太，有空请上来坐。好，再会，侯先生。哎呀，啊，侯太太，我等了你半天了。找我啊？有事吗？咱们谈房子的事啊，我已经跟华太太谈好了。谈好了就更好了。你下课了。你上课累了，喝口水吧。你怎么不开口呢？这急死人了。你到前楼去做什么？找他谈房子的事。找他谈？找他谈什么呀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不要这个房子，我们搬，搬到学校里去。哎，佳锦呐，你这几年呢？简直丝毫没有进步啊。每天柴米油盐忙得头昏脑胀的，叫我怎么进步呢？嘿，这哪一家不闹柴米油盐呢？这是社会问题呀，我负不了这个责任。所以我来负啊。你的脾气我还不知道吗？遇着钱的事情你就清高了，不愿意去找人家，我不去找他怎么办呢？我当然不去找他了，他是个什么东西？汉奸、小官僚、奸商、党棍子。我管他是什么东西，我只要房子。房子学校里有啊。学校里的房子是人家的。这儿的房子是你的？当然了，他已经答应我不搬了。他答应我们不搬了？哎，我告诉你，我交涉办好了，我们可以不搬。可以不搬了？不搬我们不住了，我们搬到学校里去，叫他们拿搬家费了。那你自己问他要去。亭子间嫂嫂怎么样？要我帮忙吗？人家有事来找你的，关我屁事。等等，拿去。走了。嗯。就回南京吗？不，先把厅长这笔款子给送到公司去。哎，什么时候回来？嗯，当然是星期六了。不能早点吗？早来干什么？跟人家谈谈呀。识相一点啊，事情不要管得太多了。胡经理。
今天晚上到南京去的卧车票已经预备好了。胡经理，国库就这笔款子领下来，马上到东洋银行去购买官价黄金。是是。15亿，条子不少啊。部里的公事我已经准备好了，要央行明天就兑现。好、哦。这15亿嘛，算是厅长个人暂时借给公司的，要会计科出张收条。是是。金子到了手，怎么个做法呢？黑市抛出呢，还是？不，都不做。收米，现在乡下人都不要金元券，1两金子可以换10坛米，这个生意做得。不过一大批米啊，运起来不会有麻烦吧？麻烦？哼，谁敢找麻烦，就说是军粮好了。哎，阿妹，要不要我帮帮你啊？不了，谢谢你，孔先生。哎，慢走，我正有话跟你说呢。有话跟我说？我们老爷关照过了，限你月底就搬家啊。什么月底？嗯。何必逼人太甚呢？我逼你？是我们老爷可怜你才让你在这暂时借住的，你还想赖下去啊？哎，到了月底不搬可别怪我不客气啊。发这么大的狠干什么？找到房子再搬。傲尖巨猾，想放赖啊？你不搬，咱们走着瞧。哎，老夫子，他又逼你搬家了是吧？哎，老夫子，你听我说，你知道猴子为什么要逼你搬家？就是为了想把房子顶出去。哎，你知道房子顶给谁？哎，管他顶个谁呢？听我说，你别在那胡说八道了，人家老夫子听你这套。哎，你听我说呢，你知道将来的二房东到底是谁？反正不是你。哎呦，你这个嚼舌头的，到处乱打的。哎呀，你出去！把门带上，我说，你跟他胡说些什么啊？人家孔老夫子是个单身汉嘛。别说废话了，房子还没到手呢。哎，你赶快把东西搬出来，压点现款，明儿还要嘎金子去呢。哎呦，这是嘎金子的。来，拿东西，去。哎，你听我说，快把东西拿出来卖黑丝，卖了黑丝嘛嘎金子，嘎了金子嘛再卖黑丝，卖黑丝嘛再嘎金子，嘎了金子再卖黑丝，卖了黑丝嘛再嘎金子，嘎金子卖黑丝，卖黑丝嘎黑丝，嘎金子嘎黑金嘛，呸，啥个么子啊？哎。本钱有了呢，哎，你干什么？啊？你干什么？我什么也没干嘛，我干什么？你把我的盘尼西林拿出来干什么？这是我随死门店拼命抢的来的。哎呀，还有玻璃丝袜，要看你咋了？金子，我的金子，你拿我金子干什么？金子做本钱啊，本钱，你这货搁那干什么？我，好了，大家别吵好吧？本大利宽，你的金子，我的货，那行不浪一塌挂子，通通说话好不啦？那死人，你就饶不了我！哎，你到哪儿去？不是说找猴子抵押吗？抵押，你晓得应该押多少钱啊？来，我开个单子给你吧。哦，潘尼西林，这5件首饰一共是2两5千8，1两嘛算是顶房子的定钱了，剩下的连这些货，请您押点现款吧。这还有单子。你看那几个老古董啊，你看，这有2打玻璃丝袜啊，这半打巴黎香水啊，这还有佩米西林。佩米西林？哦，这都是西林小姐，侯太太，这是顶贵重的药了，死人都救得活的。前两个月在抢购的时候，人家睡一夜水门厅都买不到呢。家人们，我真不懂呢。过来，把东西拾到柜子里去啊。
老龙井。肖太太，盘子等我们老爷回来了，一块儿算给你啊。哦哦，好好好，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快找两个人来吧。哎，赌鬼，我上哪儿给你找人去？那肖太太不是一把手吗？我？我怎么敢上你们的台面呢？你们都是大手大脚的。哎呀，小麻将啊，怕什么？还缺一个人呢。人倒是有，要是真不嫌小的话，我就找华太太上来。好好好，快去快去。华太太，华太太，哎，啊，肖太太，走走走，陪我上楼打牌去。微微睡着了，我也不大会的。哎呀，华太太，你也应该出来走动走动啊。猴子逼我们搬家，我们正好跟他们联络联络。猴子在家，那我不去。没有啊，就是一个女客。走走走，陪我去陪我去。我哎呀，走了呀。那你等我一等。快点。哎，气死我了，我三只八大都没有胡成呢。我的牌也挺好的。二五八图你有啊？没有没有，我自己对生吃就好了。生张不打，打生张，喝得我满罐都喝不上。刚才那个牌我不能不打呀，我一打了。哎，打呀打呀，成啊。哎呀，我老爷回来了。你回来了，你怎么又提早回来了？今天才礼拜四啊，冷吗？啊，实在没事情做，也闷得很。我说我们来陪侯太太来解解闷吧，没想到侯老爷会回来了。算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我们收了收了啊。对了，算了。华太太，请坐，坐坐坐，打吧，坐，坐，坐坐。啊，肖太太，你也坐。啊啊啊！什么？今天你也要打？好了好了，我替你打两回啊！来来来来来，救命！你一回家电话就来。喂，啊，刚回来呀？你们的消息倒快啊！哎，公司里打电话来。啊，告诉他们，一个都不许走。我五点钟到公司来，有要紧的话跟他们说。啊啊。喂，哎呀，这个电话就好像放在您身上似的，您一到家就打进来了，你看。华太太，华先生没在家？没有，他上课去了。对了，他昨天还说要跟侯县谈谈呢。好些。我们华县的意思，这个房子的。华先生真忙了。华先生再忙也没您侯老爷忙啊。哎呀，您是聊天还是打牌嘛？快点嘛，侯老爷。哈哈哈哈，我胡了，这一盘可大了。哎呀，不得了不得了，清一色一条龙，二八将，门前清，看心无，又是独舞，无字无话无白搭。哎呀，让我自己来算算，不止吧。华太太，关于房子的事，华先生有什么意见？我们华先生预备搬到学校里去住了。为什么？也没什么。我们华先生的意思，搬家费嘛，还是得照上海的规矩。那么您自己的意见呢？搬家嘛，当然是麻烦了。侯老爷，您看看您打的这张牌，现在我们都输钱了。糟糕！这封抗议书我们先把它送上去，如果学校当局再没什么表示的话，我们干脆就罢教。罢教？这未免太过火了吧？过火？学生们已经闹着罢课来支援我们，我们做老师的反而畏首畏尾的，太窝囊了吧？嘿嘿。你这什么态度啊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现在不要争论这个问题，等抗议书送上去以后有了答复再做决定好了。我们现在还是先谈一谈怎么样把这份抗议书交给我们这位新校长。当面交给他，这什么客气？那么谁送好呢？我看，哎，我们这位新校长啊，对华先生的印象还不错。你这什么话？哎，老刘，你真是说正经话，你也开玩笑。好，不开玩笑，我送去好了。好，好，那么我先走一步了啊。咦，哼，你也在这儿啊？校长呢？不知道，我也是刚来，找他解决房子问题的。嗯。华先生，你也预备搬进来住吗？嘿嘿，
这有什么可大惊小怪的？我前天不是都已经告诉过你了吗？华先生，华先生，怎么走了？华先生，您要的房子我已经给您预备好了。啊，华先生，教员当中有什么动静？这我不大清楚。好，哎，我先带您去看房子去。校长，您忙，我先走了。我马上陪您去。啊，就在那边。您看这个地方还不错吧？真是好极了。不过这样好的房子叫我来住，实在是太……哪里哪里，您太客气了。不过今天您还不能搬过来，我还要整理一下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华先生，今天一定要请您帮个忙喽。教员对我的抗议就完全出于误会，我希望这件事情不要扩大了。不，校长，您别误会，这封抗议书不是我送来的，我也不是代表。华先生，您不用解释，我完全的明白。只要您肯收回这个抗议，房子嘛，您明天搬过来好了。不，您误会了，这房子跟抗议书是两回事情啊。当然是两件事情，房子是我个人让给您的，与别人无关的。这件东西嘛，就请老兄带回去吧，拜托拜托。不，对不起，校长，这事我办不了，这房子我也不要了。哪里，对不起。啊，这下华太太可赢了。哎呀，十三不搭呀，你打的吗？打什么呀？五头，谁打的？你们老爷呀。啊，打五筒，这副牌当然是打五筒了。这笔账慢慢的再算吧，先吃点点心吧。啊，请用啊，华太太。谢谢。小姐，小姐，喂，哎，妈妈呢？妈妈呢？我问你啊。我不知道。哎，妈妈呢？妈妈呢？哎，请用点点心吧。哎，阿妹，维维的妈出去了，在楼上。佳姐，佳姐。早啊，肖太太硬要拉我去，我本来就不肯的。我知道我不该打牌的，可是为了搬家费的事情，我不能不应酬啊。谁要的搬家费啊？我不搬了。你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就知道打牌。你知道学校里出了事情了吗？学校的房子完了。还没打完就拆了场子，我还是头一次碰见呢。走了，不错不错啊。怎么样，这场麻将打得很有点意思吧？说句真心话，亭子间嫂子怎么样？要我帮忙啊？少废话，我今天回来就是为了跟你打破醋坛子的，你还在做梦。扑克都已经听到炮声了，厅长特地派我来料理公司的事情的。那
那你马上就到公司里去啊。嗯。房子的事情你也要赶着办，晓得吧？你关照的都办好了，孔有文我当面赶过，月底就办。啊。嗯，小广播的老婆已经把金子和西药都搬过来了，就等着你押款了。哦，那把箱子里的公款挪一点给他好了，叫他来拿。嗯。我不押款可以买到二两金子的话，明天卖出，后天再去嘎，那就变成四两；大后天再卖出，再去嘎，那就变成八两。嗯，二八一十六，一二六二，二六四，二四六八啊，正好就是32两。三条顶费2两，装修啊，我们搬到赛台上去住去。所有的房子嘛，通通出。请客堂嘛，是一条板；乾隆嘛，一条板；陈子坚嘛，是个5两；二五的是一五的五，正好是个3条半。还他的押款嘛，连本带利3两。哎，我他妈的净赚才个32两啊！笨哪去！我发财了，老子发财了！他妈的，我发财了！我发财了！我操他妈！我跟我们老爷说好了，除了定钱不算，你们那笔货跟金子啊，一共押给你们4000块金元券，够你买2两金子的了。日称嘛，1角2分，10天嘛到期，到期不熟嘛东西算拉倒。怎么样？10天啊，条件答应了，马上上去拿钱。10天呐、啊，10天就10天，凑闹。人都还在吗？全在写字杆等呢。哦，有什么消息吗？局面变得太快，我们要应变。哎呀，我们手上抓的都是货，怎么脱手呢？我就是为这个赶来的。部里有一条差船到广州，你把公司的花上颜料五金立刻提出来，走。系上国防部的封条，当公家的器材装上船。是是。还有部里的一个起令给水上警察所的。哦，你立刻动员大家去办。是是。还有那批米怎么办呢？哎呀，你真是难得糊涂，现在家家闹着应变，谁不抢着囤积担米呀、啊、真是风头上啊，抛啊。对，抛了米再变金子。户口米，户口米，哪来的户口米？怎么，快点快点！老不死的，一天到晚乱忙活，吃饱了饭没事干。哎呀，小伙子，你老人呢？哪来的户口米啊？死人是老不死的。哎呦，太太了，太太！死人，你个死猪啊！你躺在家里请示，哪来的权利与上大啊？一条不错，户口米。户口米，你去干户口米，怎么？你去干，你去干，你去干！别等着，你看，你看那挪挪挪，这什么什么挪挪挪挪？哎哎哎，看看看看，挪挪挪挪，管他什么户口米呀、啊，明天去嘎金子了，哎哎，哎，嗯，睡得像个死猪，叫都叫不醒。金子给人抢光了，也轮不到你呀、啊！哎呀，你还说我了？昨天晚上一夜都没合眼，就只听见你打呼。走吧，赶不上排队了。哎、啊、去！怎么了？什么毛病啊？天气太冷，打不出来。华太太，早啊！早。买这去啊？有点车去。你不是说今儿学校里罢教吗？低声点。今天呢，他没来通知，大概罢不成了。我先到学校里去看一看。
了。听说小广播他们打算把房子顶过来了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哎，都是你，一会儿说搬到学校里去，一会儿又说不搬了，害得我说话不算数。哎，你看你这个人，你总不能让我为了学校那两间房子去出卖朋友吧？谁叫你出卖朋友啊？姓侯的本来答应我们可以不搬的嘛。哎，没办法的时候只好不搬喽。得得得，将来再说吧。你看你又不搬了，那你自个儿找他说话去。什么？你叫我去跟他说，就不搬，看他怎么办。不搬嘛，也得跟人说个明白呀。哎，随你的便。好的。马太太，买菜呀、啊，坐我的车子去吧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侯先生，我想跟您谈一谈房子的事情。啊，我们还想不搬了，真是的，三番四福，真对不起。好极了，华太太，我是说你们不要搬吧。来来来，您进来。不用了，谢谢您，我买菜去了。哎，再见啊。哎，那不是老华吗？哎，你瞧，他夹着书本在上课呢。他一定是被收买了，说不定他还没有接到罢教的通知啊。谁？我啊。哦，华先生，怎么，您是来上课来的？是的，不过今天好像是罢教了，是不是？华先生，您还不知道吗？我实在不知道，所以我到学校里来看一看。我有点事，回头见吧。这个家伙好厉害，他还装作局外人，鼓动罢教一定是他。去跟着他，别让他逃跑了。名单带着，连学生带教员，一共25个人。车子来了没有？姓孔的住在哪里啊？哎，怎么有什么事吗？我就姓孔啊。哦，这是你住的吗？是的，是的。他妈的，叫你搬家你不搬，一定要老子动手是吧？他妈的，老不死。少管闲事，滚开！阿妹，上，没你的事。你明天搬家，再要不搬的话，当心你的老骨头。哎，大爷，兄弟刚句闲话好吗？你贵姓啊？哎，必姓肖，肖老板人称肖广播，就住千客堂。孔先生啊，搬是一定要搬的，就是限期一天呢、啊，这未免太短了一点了。总得给人家个准备，是不是？哎，
如果朋友们看得起兄弟的话，给兄弟一个面子啊，限期一个礼拜，如果到期不搬的话，完全由兄弟负责，咋的？好，你让肖老板出来讲话一句。好，咱们走。啊，再会再会啊！对不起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对不起啊，这位这位这位，哎，这位这位啊，我收不到，这位这位这位啊。喂喂，妈，什么事？出了什么事？我们房子给流氓砸了。为什么？是猴子麦童他们干的。阿妹，什么东西？小妹，妈妈，妈妈，着急嘛，我有办法呀，到了一个礼拜啊，我就一定有办法了，真的，你听我说。对了，孔先生，别着急嘛，慢慢的想办法。哎，啊，我来帮你忙来。你们大家都不搬，看了怎么样？哎，青辉，你们的造皮卷到底怎么谈的？怎么谈的？没人肯出头啊。No， 人家华先生又。哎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怕他什么？这一家子狼道里不唱不要脸的事情多得很呢，你们积极性都不搬。姑婆婆，别让你搬。姑婆婆，别让搬，不怕了。二毛，孔伯伯没有用哦。孔伯伯，不要难过，我们给你收拾东西啊！来，收东西。好，收拾东西。乖，快来来，快来来，快来来。发生什么事？学校里今天又逮去了好几个人，华先生也被抓去了。我是翻墙头跑出来的，先来告诉你一声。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妈妈，妈妈！华太太，你镇静一点啊！我们大家都得想办法。华先生是没有什么关系的，我得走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华太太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们华先生被抓去了。啊，抓去了？为什么？孔先生，谢谢你照顾一下伟伟，我去想办法去。哎，哎，黄太太，黄太太，哎，黄太太，黄太太，黄太太，伟伟，伟伟，来，等等，我陪你去啊。哎哎哎，留点气力，明天嘎金子吧。早晨你又爬不起来，今天晚上就得去排队去。走走走，回去回去。华先生，为什么？这是什么世界哟？请您救救他吧！真是对不起，我们关于这种案子，实在是不敢过问的。我找高秘书。我求您，请你们放了他吧。这种事情，我们管不着。我要见陈科长。传达室，请你做做好事，求求你们放了他吧。我马上派人来啊！我给你跪下，我跟你磕头。哎，我告诉过你了，我们根本就没有抓过人嘛。怎么没有消息啊？一点影子也没有啊！
哎，别吵啊，乖啊，让妈妈歇一歇。哎，别着急啊，华太太，急都没有用的，再想办法。我去找猴子去。这找他？找他干什么？猴子在郭方不做事，总有点门路的。侯先生，侯太太，请你们帮帮忙，只要把我们华先生救出来，我边牛边马都要报答你们恩泽。哎，华太太，你严重了。像华先生这样的事情近来太多了，我们南京部里一年就办了上百件。老实说，现在的血糖闹得实在太不像话。不过华先生嘛，我是知道的，他是个老好人，你放心好了，这事情包在我身上。你都会写包票啊？当然的，总统啊军统啊我都有朋友，这里陈大庆说老同学没问题，回头我打两个电话去问一问。不过华太太，这件事情总得要您自己出面才行啊。那当然了，只要有门路。好，那么明天下午我陪你去看几个朋友吧。谢谢，谢谢了。孔先生，有办法了，他答应我明天先去找几个朋友。哦，这次他倒肯帮忙了。是啊，这次真想不到。因为有点烫吧。哎，老夫子。哎，怎么今天晚上你们就去嘎金子去啊？现在就要去排队啊，今儿晚上只好睡马路了。孩子们，托您给照顾照顾啊。照顾照顾啊。哎，没问题。那华太太，我明天嘎到金子请客，我还要请你找华先生去啊。真废话呀，金子在哪儿啊？走走走，回去回去回去。明儿要再嘎不到金子，还要命了。今儿晚上拼着一夜不睡，还怕嘎不到啊？天下的事情叫做有志者事竟成，懂吗？就会吹牛。也去嘎金子了啊？干什么？他去不认得金子。跟黄牛党还不是一伙？哇，挤到前面的都是黄牛党！他妈的，他们吃饱了面包再抢金子，这开金子还会有我们的份？哎哎，
你别嚷嚷啊，小心挨揍。阿军，林哥，张路子，等等，等等，阿军。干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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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刀子插到了，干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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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王八蛋，你打什么队出来的？黄牛，把他赶出去。他妈的，把他甩出去，甩出去。何经理，座位已经给你留好了。侯先生，你不是说到警卫部去找朋友吗？现在这多动雨，等一会儿不容易找到人呢。侯先生，您的那位朋友这会儿可以去看他了吧？早早还早啊，再坐一会儿吧，雨还没停呢。再说您难得出来，我也难得清闲。我想改天再奉陪侯先生，还是早点。华太太，你真是个好太太，您对华先生太好了。可是华先生对您好像并不太……那也没什么。就是他脾气有点古怪。是啊，平常他就不搭理你。对不起侯先生，他就是这样的书呆子，这次出来以后一定向您道谢，跟您道歉去。别拉话，客气客气。可是华太太，我是要您自己酬谢我的。那当然了，我也该跟您道谢的。那么华太太，您用什么来酬谢我呢？您要我送您点什么礼物呢？华太太，你装傻。侯先生，我不懂您的意思。侯先生，现在可以走了吧？走走走走，你再坐会儿，雨还没停呢，坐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侯先生，坐会儿，坐。侯先生，我今晚上陪我去跳舞好不好？我不会呀。不会不要紧，只要你今儿陪我一晚上。侯先生。华太太，你不知道我真心爱你吗？侯先生，你太欺负人了。不是抬举，我是帮你的忙的。你什么也说不定。华太太，你可回来了？哎，好的，好了，好了。那个，我以为病了。啊，病了。已经请了医生了，在前面呢。哎呀，啊，金子，啊，三十二两金子，啊，那感染，没有多大关系，啊，养几天伤就好了。是是，疼的时候啊，用热水敷一敷。好好，哎，对不起，还有一个小妹妹也请您给看一看，好吗？
这个小妹妹怎么样？这个小妹妹昨天就有一点发热，大概是吹了风，又赶上她母亲华太太这几天不在家，我呢，又实在不会照顾孩子，恐怕是受了凉了，所以今天就一直这样昏睡不醒。请问医生什么病啊？急性肺炎，请你赶快准备盘尼西林，停一会儿我来注射。盘尼西林。盘尼西林。嗯，越快越好，快去买。好。哎，华太太，你来，你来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，薇薇？薇薇，薇薇，你怎么了？薇薇，气越来越急了。薇薇，先喝点开水，给他运运吧。薇薇，薇薇。这不行啊，这华太太，钱呢？我看我先去买药吧。不瞒你说，孔先生钱不够啊，这一项家用都顾不过来，地也没地方挤。自从他爸爸被抓了以后，家里就……孔先生，药要多少钱啊？我拿去买。哎，阿妹，你一个月的工钱恐怕连一针药也买不到啊。那么贵呀？啊。哎，华太太，别着急啊，千万别着急啊，天无绝人之路啊，我去想办法。孔先生，华太太，我回头再来。薇薇，薇薇，你醒一醒啊！妈妈跟你揉一揉就好了啊，你舒服一点吧。薇薇。你说呀，你说呀，薇薇，妈妈也不能够替你。薇薇，你答应妈妈一事吧，妈妈害怕呀。你不要闷着不响啊，薇薇，你答应啊，你答应啊。哎，这件衣服也许值点钱。红伯伯，爸爸又在叫了。照顾照顾爸爸妈妈，我马上就回来啊。孔伯伯，你到哪去？我给薇薇买药去啊。不，谢谢你，我马上要到报馆去。干嘛拉着箱子到报馆去？你不要管。孔先生，这箱子刚才是开着的，外国有人动过。有人动过。盘尼西林。盘尼西林哪儿来的？哪儿来的？阿妹，是不是你？是萧太太的。啊！好，不管，救命要紧。盘尼西林，盘尼西林，华太太，华太太，盘尼西林有了。Mm-hmm.
妈不要紧啊，喂喂乖啊，一会儿就好，一会儿就好，不要动，不要动啊，乖啊。妈妈，妈妈，喂喂，喂喂。哎呦，那娘啊，你怎么样了啊？呀，你好了。啊，谢谢你，我来关吧，我来关吧。胡爸爸，胡爸爸。哎，伟伟，你完全好了。胡先生回来了。喂喂，哎呦，喂喂，说呀，教你说的话呢。谢谢孔伯伯，谢谢孔伯伯。哦，真是的，他这条小性命啊，全亏了孔伯伯救的。哎，哪里哪里，老胡子啊，咱进来谈谈呐。哎呀，孔伯伯，孔伯伯，我没下来，我没下来，我没下来。哎，老胡子，老胡子，赶紧去玩去。喂喂，当心点啊。老胡子。哎呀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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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您上座，您好了，别动，没关系，您躺着吧。你们两位都好了，真是恭喜恭喜！谢谢，我们两条老命啊，全亏了你老夫子。哎，哪里哪里，有什么消息没有啊？哎，和平不知道怎么样了啊？哎，和平，哎，真的和平了呢。这下可真的和平了，你看，老蒋下台了，打不起来了。啊？什么？蒋总，真的？什么？不打仗呐？哎，真的老蒋下台了。哎，什么下台，还不是美国老板看着老蒋太臭了，换个李宗仁出来骗骗人。不管怎么样嘛，仗总可以不打了啥。要是真的和平了，那么抓取的人当然放出来了。哎，王太太，恭喜你啊，华先生一定很快就出来了啊。那就好了。你嘛，哎，小妹啊，这下子啊，你可以回乡下种种田，用不着帮人家了。老夫子你呀，更应该恭喜你了，你的少爷很快就回来了，我保险。我们嘛，大毛的嘛，只要不打仗啊，生意就好做了，将来呀、啊。阿弥陀佛，总算有了和平的一天了。胡子回来了。孔老头子搬了没有？小黄伯夫妇在家吗？在。回头叫他上来。哦。肖太太，你再多歇歇啊！好好，谢谢你啊。猴子要催我们交顶费了吧？我看明儿我们再嘎一箱金子吧，好不好？不行啊，你病刚好，待会儿又嘎出毛病去了。我看还是回头我去找猴子求他宽限两天吧。哎，什么？闹闹，平衡费，平衡费，他妈什么叫平衡费啊？妈的，完了，这下我的钱都平衡完了。什么？是不是？是不是金子？涨了涨了，两千块一两，现在变成六千五了。什么？六千五？什么话？六千五？猴子给我们四千块钱，连一两金子都买不到了。这是哪个混账王八蛋说的？你做梦！还四千块钱呢？这一趟飞机成了两千块钱了。你先告诉我，涨到六千五是哪个王八蛋说的？哎呀，还谁说的呢？这是南京政府的命令。操操了个娘啊！政府的命令。这是什么混账政府，这是什么狗屁命令啊！我明明二两多金子的本钱，现在连三千都买不到了，这是什么绝世绝色的命令啊！
这是什么杀人放火的丈夫啊！别吵别吵，我的好奶奶，我的好奶奶，别吵！小心你楼上听见，你命不要了，命不要了！我不要命了，我要跟你去天堂官场去！哎呀，你到哪儿去找去哦？政府在南面。太太，这叫祸不单行。我们不但连本钱都翻不回来，就连压根楼上的东西啊，都不完了吗？天哪！这些日子你在干些什么？孔老头子还让他赖在这儿，小王伯的警费也收不着，南京都搬得差不多了。我问你，你打不打算走？要走也得过了年呢，明天就送葬了。你们女人懂得什么？等过了年可走都走不了了。干嘛发那么大脾气呢？一年到头的，我也不过为了图个吉利，和你团团圆圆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少废话了，两天之内把东西给收拾好。厅长叫我把公司先搬到广州去。啊，不是说这两天要和平了吗？你做梦！我们叫人家打得给喘不过气来了，自然要人家停停手，好让我们喘口气再打了。你懂个什么你？可是房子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问小广部要顶费啊。谁呀？我。侯老爷在家，正好我想跟您商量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？我想跟您商量一下，把我那批货经首饰跟喷你心灵赎回去。哎，我先问你呀、啊，房子期满了，顶费怎么样？三根条子就要可要交现喽。房子的事情，请您再宽限几天吧。我先把东西赎回去。东西？当初讲好十天满期的，早过了期了，还讲什么废话？怎么？你给我走。房子嘛，明天到期，三根大条子，交得出我让给你房子，交不出明天给我搬家。定心说拉倒。什么话？我这东西你就这么吞了？胡说！什么叫吞了呀？你看看，这不是你们小广播自己写的笔据吗？我那批货值多少钱呢、啊？你一共才压给我4000金圆券呢、啊，不是吞了是什么？你们也得凭凭良心。越买越卖，笔据是你们自己写的，什么良心不良心啊？现在金子要卖6500啊，单单我的首饰就是毛20000，你们趁我打劫，你们放屁！我信口的就吞了你的金子了，有本事到法院告我去！去！退什么退什么？啊！你想欺负人呐？你瞎了眼了？你去！我姓夏的不比孔有为。去！别吵！回去！东西嘛压给人家了，有啥呀？我搞那直接。哎，姓侯的，这笔据是我姓肖的写的，我绝不理了。可是这批货跟金子算不算满期的？凭天理良心哦，个人肚里明白啊！走。有本事嘛要回来，没本事送给人家。好，房子的事情就算完了，我的定钱就算白送给你了。可是姓侯的，我小广播认识你的。王八蛋，什么东西？奶奶，摸您是不是？好好，摸得好。我小广播摆地摊，凭力气吃饭，一不偷人，二不抢人，满街上都知道我小广播是个什么东西。可是你是他妈的什么东西？操你妈去！算了，跟他们吵什么呀？你谁？他妈的，老子拉死也不给狗吃，这房子绝不便宜的，王八蛋！你打个电话给老魏，叫他马上来，我把房子便宜点给他。可怜我的几两金子啊，收了几十年我都舍不得花，一下子就给那狼心狗肺的东西给吞掉。哭什么？你哭什么？你哭！都是你，把我的金子花出去！我对你严冬来的拍你心灵不照样说好了？哭什么你？哭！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哭干嘛哭？妈的，姓侯的，老子绝不饶你！
那个看房子的人又来了，看怎么办吧。怎么办呢？有办法，我们大家联合起来跟他拼一拼。他他我真不像你。那么明天我把鼎沸送过来，顺便来收拾收拾房子。好好，我一定恭候。你们三家都听着，我的房子已经顶给这位魏先生，限你们明天上午给我统统搬走。警察局我有的是朋友，你放心好了，魏先生。好好，那么明天见啊。嘿，妈的，我偏不搬，看看怎么办。可是肖先生，你没听见他刚才在说吗？他要找警察局的人来赶我们搬家的呀。他呀，狠不了多少时候了。哎，老夫子，听我说，有个惊人的消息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又要乱广播什么。哎，这次的广播是千真万确的。听说昨天晚上共产党打到了六合，南京乱七八糟的。哎，这倒是真的。哦，呵呵，难得啊，你也会广播一次正确的消息啊。哦，是吧？那猴子不是要逃吗？还怕他干什么？哎呀，可是人家现在不还没有逃吗？你，我们就不搬，跟他拼到底。真是，他又不能把房子搬走。就是警察来了也不怕，我们跟着拖。向老板，向老板，孔先生要搬了，怎么办呢？对，要搬了，我收拾了，我去。老夫子，老夫子，老夫子，哎，老夫子，去你们去，老夫子，我不让你搬。对了，我们不让你搬。喂喂，你看孔伯伯要走了，你肯让他走吗？嗯，孔伯伯不要走，孔伯伯不许走，孔伯伯不许走嘛。我没说要走啊，是谁说的？这谁说的？这是什么？那么大年纪了还说谎？不是的。哎，什么呀？快上来，快点，快点，上回交给你那包货呢？货柜子里头只有玻璃丝袜和香水，潘尼西林呢？在哪儿了？给我找出来。楼下那批家伙又在捣鬼了，你去看看去。他妈的，先还怕他？你走了呀？不怕他。我们都不搬，孔先生，你也不要搬，大家齐齐心，看得怎么样？对，大家齐心。统统滚，统统给我滚出去！别走，有话当面说清楚。怎么样，李经天为什么还不搬？阿妹，下来，给他把行李丢出去，听见没有？把他行李丢出去。哼，用不着别人动手，我自己会搬的。阿妹，哎，哎呦，哼，把眼睛给睁开一点，少在太君头上动土。不能走，为什么要狗呢？孔伯伯不要走，走，我们把行李搬进来。干什么？你们找死呢！你们，你吼什么？说不搬的大家都不搬。是不是？什么？你知道？哎，我知道，是我偷的。你们为什么要冤枉他？要早就来找我。啊？哼！不，也不是孔先生偷的，是我偷的。好啊，我这成了贼窝了。你们这些东西一个个都是贼党，跑一个不许动。你放屁！谁是贼党？你才是贼，你是强盗，是骗子，骗人。
侯一博，你这汉奸，你这恶霸，你今天还有什么威风，你都使出来吧。反正我那条老命算跟你拼了。我放屁！孔有文，当心点，你儿子是共产党，再胡说八道，我要你的老命。我胡说八道？你放高利贷，潘博肖太太的金子，你霸占我的房子，你还要把我赶出去，你勾引人家的良家妇女，这是我胡说八道的。啊，你说什么？他趁危难的时候欺负人家华太太，华太太不要走，没什么难为情的。这种衣冠禽兽，就要他当面出丑。住口！这次我打死你个老王八！你敢的？我告诉你，你再凶再狠，我也不怕你。哎，这个房子是我的，我就不搬，不搬，大家也都不搬。大家不搬，看你怎么样？不搬，看你怎么样？看你怎么样？不搬，看你怎么样？看你怎么样？不搬。不是你，要王八蛋，你们早死了！你们，我造反了！你们，把你们都抓起来！你呀，你打电话去好了，我拼了这条老命也不搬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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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您是啊，您是厅长，是我呀。干什么你啊？半天不来接电话。喂，快点嘛！喂，上面有个紧急的决定啊，我们部里要马上离开南京，撤退到广州去啊。现在我要陪部长到奉化去见总统，参加一个很要紧的会，明天再飞广州。喂，公司里的款子都收齐了没有？限你明后天给我带来，部长等着要用，晓得吧？是，我立刻办，立刻办。干嘛？怪不得赶这个赶那个，就舍不得赶丁子坚嫂嫂。滚开！你也给我滚开！我自然要滚开了，好人家新人进来。他妈的！就说老子又容长一个女人了，要怎么样？要滚就滚！我们老子玩一个也不要！妈的，还哭还哭！眼看就完蛋了！你看什么？刚才长途电话说什么？什么？完了蛋了！南京完了！马上就完了！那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只好滚蛋，马上走。今天就要走吧。你要天亮上飞机，我订票子。该死的，把人孩子打成这样。真是衣冠禽兽，衣冠禽兽。妈的，人怕凶，鬼怕狠啊！就要这样对。喂喂，航空公司吧，我到王飞机接电话。坐飞机师了，坐飞机师了。哦，你是王飞机师吗？我是侯一博啊，我要两个座位到香港啊。哎，要逃了，要逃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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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妈的，逃了！啊啊，请特别帮忙啊！快快快快快快快，走吧，天亮了。哎，这房子就这么丢了，我真是不死心了。哎呀，走吧，这个破房子算得什么？算什么？三根条子呢？你说这里边几个三根？到了香港会堂的对马路啊？哎。你不是跟公司到广州去吗？哎呀，这个时候了，管什么公司不公司的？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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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，快点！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你好贼呀！你好贼呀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，龙华飞机场。啊。逃得快呀、啊！他妈的，现在便宜了你们，老子总有一天回来给你们算账。好，有胆量你就回来，我们大家等着跟你清一清，算一算。便宜了你，就我一直往前走，回头看一看的话，打死你！
好。他们倒霉的日子也到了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！喂喂，嘉欣，志志，回来了，怎么了？不要紧，我这有点伤。怎么会放你出来的？老张、老刘都被他们给枪毙了，他们找不出我的证据来，把我打个半死。可是他们怎么会放你的呢？对了，华先生，他们怎么肯放你出来的呢？是啊，怎么肯呢？这次李宗仁上了台，扛着和平的招牌来骗人，自然不能不放出一两个人来，装装门面，做做幌子了。其实，我后头就还有特务在跟着我。他们随时随地都可以再把我抓了去的，可是我不怕。孔先生，这次虽然我吃了不少的苦头，可是也得到了不少的教训。好了好了，华先生回来了，这下我们可快快活活的过个好年了。哎呀，回头吃，你忙什么啊？啊，电话没有了，别抢，别抢，别抢，快去烧坏了。可巧不是，好玩。哎呀，这个年可真忙了大家了。床铺收拾好了。我菜也摆好了，我蜡烛也点好了。啊，放鞭炮了！哎，等一等，等一等，我还有件事情要做呢。哎，小毛，来来，二毛，微微，拿好，拿好啊！拿好，抢好！啊，你们拿这个，我们都到大门口去啊！我们啊啊，慢慢的走啊！来来来，哎，慢慢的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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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副老对联了，可是我有好几年没有哦，就是从这个房子被霸占那年起就没有贴过呀。今年贴这副春联，我觉得很有点意思啊。新年来了，新的社会也快来了。真是啊，抱足一生除旧，掏腹万户更新呢、啊。对了，新年要来了，新的社会也要来了，我们呢也得换一副新的脑筋才成。我们这些旧社会里的人呢、啊、都有很多旧的毛病，所以我们也得除旧更新，从头开始好好的去学学，做一个新人了。听我说完了。好了好了，老板太冷了，我们大家赶快上去喝一杯，团团圆圆的过个新年。